良将8合1系列梅花棘轮扳手系列，一支涵盖8种常用尺寸，让您在维修时少带几支。本体是各钒钢，棘轮结构采用 SCM440铬木钢，强度达 ANSI DIN 标准2倍以上。按下银色内圈就能切换尺寸，不必一直更换扳手。遇到音质规格，选 F3452S 音质款；遇到边角、管路旁或角度受限的位置，就选 F3456公制摆头款。180度摆头可顺着空间调整角度，搭配加长手柄，操作更顺手。12角梅花设计可对应多种螺帽形状。F3452Y1 组合款，另附 F3431A1 1/8寸迷你梅开扳手。良将工具，提供2年半原厂保固，使用更安心。